Hello，Hello，米香鸡啊，牛逼啊，米香鸡啊，哎呀，现在我们到东莞这边来看土，哎，他以前是叫你叫土豪啊，他们两个以前叫你叫土豪，我记得，哎，又见了，好吧，你老战友啊，你看那个是谁？你看那个是谁？你看那是谁？哎呀，这有200斤吧。听说来深圳这几天又涨了好多。老白，听说你现在土豪问你有没有200斤？没有。没有。走了，地都震动了。走，带着我们到沈阳去瞧一瞧。喂，很漂亮。哇，都是小孩子。不是你这么大的。教学哦。怎么没有老白你啊？没有。哇，这里有好多那黑胶哎，哦，正常的哦，嗯，也是堆在墙上。哎，你认识几个人啊？你看一下里面有没有用我啊 ？Michael Jackson， 哦 ，Michael， 哈，Michael 我是认识的。哎呦，不然你小甜甜哪都有啊，厉害了。哎，这里还有一个，是什么？这个不知道，不认识这个。阿欢，给你们警长。阿欢，给你看个神器，我已经拿出来了。嗯，我靠，这里没有牛，你去找只牛来找找。哎，这里啊，这里。这里。哎呀呀！土豪，你是哪一年的？我忘了。83是吧？不属牛，找不到。你看我风格。看不懂了。我们老板土豪，哎呀！那是什么？这是土豪。哎，以前你那个设备呢？以前你不是有很多长城设备吗？你代言的那个？那设备在我们那边还有店。你还有几个店？还有两个。难怪他们叫……哦哟，好像这一层全部都是那个。搞艺术的是不是？啊，全部搞。那边是舞蹈啊。这边舞蹈，那边瑜伽，这边是舞蹈。哦。那边是舞蹈，下面是钢琴。当初我要不离开就好了，我们肯定现在人在这里。哎呀呀！早知道我一直在这里呢。试一下吗？那边坐一下，坐一下。来，我这边没搞这个，我们在茶山那边。江南。这样。啥都不说那个。好，我给你拿个凳子。干嘛？我想念你的童年已经很久了。童年啊，对啊，你的童年，我跟你讲这个。我们先听一下大土豪。哎，讲认真的，想当初，报我当初也是报了名的哈。是啊。就没来哦，这把交了钱了哦，这个八千交了钱了哦，所以隔个几年要来学一次。比我厉害那么一点点，说到我白话，谁问没有白教？比我厉害那么一点，很好啊，
哎呦呦，客气，哎呦哎呦，客气了客气了，哎呀，客气了。不是这么久不见，他两个是不是还是那个德行啊？完全没变，去搞笑死了。好，我们今天是到这里来听一曲童年特别特别的好听，非常有意思。我们去坐下聊一下我们今天录歌的事情。好，我们先到这里，拜拜。